大家好，我是阿瓦罕阿木提，这是我的老公，他在给牛羊准备草料。这是我的2个孩子，姐姐经常带着弟弟做游戏。我们家的主要收入是畜牧业和种植业。冬季不忙的时候，我会自发的互相学习关于养殖方面的知识，不断的学习，提升自己。22。我们平时也会辅导他们学习做作业。菜熟了，快快吃饭。好。来。我家大儿子上高3，学习成绩特别好，我们家人都希望他能考上他心目中的理想大学。看着孩子们健康快乐的成长，我感到特别幸福。